另外，花莲天王星大楼在震后倒塌，拆除的工作持续。一只橘猫13号一早出现在顶层，随后时不时就会现身。而工程人员下午2点冒险乘坐高空作业车走上瓦砾堆，历经大约30分钟，终于将猫咪救出。你要就被抓下来了。小小身影在断垣残壁中探出头，它是康老师舍命也要抢救的爱猫。执行天王星大楼拆除工程的工人，抱着康老师的橘猫，搭乘高空作业车缓缓降落。整起救猫过程相当艰辛。上午9点，猫咪一度现身，在天王星5楼的断垣残壁中，之后又消失无踪。救援一度失败，直到下午2点，橘色的小身影又再次出现。猫咪终于抓到了，让工作人员相当兴奋，用最快的速度拿着猫笼赶去宠物医院进行治疗。因为它在夹缝里面呢、啊。我怕它又跑掉了，所以说我要挡住，然后我在前面算是有点在驱赶这样子，然后没想到它就跑到它那边之后又往回跑啊，我之后手直接这样抓住它，不要再跑了、啊。工人表示，猫咪很凶，防卫心很重，在抓猫时自己也被咬了好几口，幸好已经止血，没什么大碍。还好啦，被咬一个洞而已，都还好啦，已经止血了。他说：“赶快把这只猫救下来而已啦，没有其他想法。”那目前看起来生命状况都还稳定，只是检查的结果要晚一点才知道。我们医疗团队会尽最大的努力帮猫咪做照顾跟治疗。地震当下，原本康老师已经逃出大楼，为了救爱猫而再次折返。被梁柱压到后不幸丧生，事后康爸爸也带着康老师生前的录音，就是希望熟悉的声音能够换回女儿爱猫。当初爱猫人士希望能够将住户的猫咪救下，而跟现场的警消起了冲突，要求暂缓拆除先救猫咪，但警消人员考量可能会有余震发生的风险，不敢贸然行动，造成天王星大楼主委与住户相当崩溃，跪地痛哭恳求爱猫人士不要耽误拆除工程。而另外一只鸡也自己逃离大楼，由现场工作人员捕捉，已由花莲动保处送往农场安置。天王星大楼上的动物陆续获救，最关键的康老师爱猫也在工人的努力下顺利脱困，希望康老师的家人能够放下心中大石。记者刘品成、徐立行花莲报道。